如果你的椅刮片像这样异响，并且伴随着跳动，一定不要着急更换椅刮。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你看这个椅刮壁和玻璃有一个很明显的夹角，这会导致我们的椅刮片和这个挡风玻璃不垂直，在工作的时候阻力增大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调整一下椅刮壁。你看，现在这个椅刮壁和玻璃完全平行，没有夹角。好，现在我们把椅刮片给它装回去。我们再试一下。你看是不是没有异响了？学会了吗？